创世纪第31章，雅各离开拉班。雅各有听到拉班的囝在讲，雅各将咱老爸所有的拢抢去，利用咱老爸的财物得到一切的财富。雅各看到拉班的态度，无亲像以前遐尼好。上主对雅各讲：“你着倒去你祖先的地，去你的亲族遐。我要甲你同在。”雅各找人去叫吕杰甲利亚来野地的羊群遐，对因讲：“我看到恁老爸的态度无亲像以前遐尼好，毋过我的老爸上帝甲我同在。恁知，我有尽我所有的气力替恁老爸做工，是恁老爸骗我，捌10遍改变我的工钱。毋过上帝毋容允伊害我，伊若讲有点的，互我做工钱，羊群生的就拢有点；伊若讲有条纹的，互我做工钱，羊群生的就拢有条纹。安尼，上帝将恁老爸的精生摕过来赐互我。羊交合的时，我伫梦中举头一个看到拍羊母的羊杠拢是有点、有条纹、有花斑的。上帝的使者伫梦中对我讲：“雅各。”我讲：“我伫遮。”伊讲：“你举头看，拍羊母的羊杠拢是有点、有条纹、有花斑的。拉班对你所做的，我拢有看到。我是逼着你的上帝。你捌伫遐用油倒伫石条顶，对我下愿。但你着起来，离开这个所在，倒去你的故乡。”吕杰甲利亚因伊讲：“伫阮老爸的家，兼还有阮通得的家伙甲产业，阮兼毋是已经互人看做外人。伊卖阮，吞食阮的价钱。上帝对阮老爸摕去遐的财物，就是阮甲阮的囝的。但你着照上帝吩咐你的去做。”雅各就随时互伊的囝甲某拢徛骆驼，佮带伊伫米索不达米亚得到的精生甲积聚的财物出发，要回去迦南地伊的老爸以撒遐。迄时拉班去剪羊毛，吕杰偷摕因老爸厝内的家族身上。雅各无甲阿兰人拉班讲，就偷偷离开。伊带伊一切所有的逃走，真紧过幼发拉底河，基列山去。拉班追入雅各，到第3日，有人甲拉班讲雅各逃走啦。拉班就带伊的亲族做伙去追入7日到基列山才入着。米是上帝伫阿兰人拉班的面梦中对伊显现，甲伊讲：“你着细日毋通甲雅各磕着。”拉班入着雅各，雅各已经伫基列山大埔边，拉班甲伊的亲族嘛伫迄座山大埔边。拉班甲雅各讲：“你若会做即款代志，你瞒骗我，将我的查某囝抢走，亲像用刀在压俘虏。你是安怎无甲我讲，就点点啊偷走，无通互我唱歌、拍鼓、弹琴，甲你欢送，害我煞无机会通浸我的孙、我的查某囝，甲因相识。你实在有够戆！我本来袂当伤害恁，毋过恁老爸上帝早暗对我讲，你着细日毋通甲雅各磕着。你少年恁老爸家国不中着转去，毋过是安怎偷摕我的性命？雅各因拉班讲：“因为我惊你会将你的查某囝抢去，你的性命，你对啥人抢着，迄个人就该死。伫咱亲族的面前，你认看我遮有啥物物件是你的，拢摕去。”雅各毋知吕杰有偷摕遐的身上。拉班就入去雅各、利亚甲2个女婢的布边，超拢无，
就对利亚的布边出来，入去吕杰的布边。吕杰摕遐个神像放伫骆驼的鞍下，人坐伫迄顶面。拉班伫伊的布边内四过超，嘛超拢无。吕杰对伊的老爸讲：“我经期拄仔到，无方便伫你的面前起来，请父亲大人毋通受气。”拉班四过找神像，找拢无。雅各就受气，甲拉班计较，讲：“我兼有做什么毋对，犯什么罪？你竟然逼我遮闲！你抄我所有的物件，兼有抄着什么是你的？若有，就下伫咱的亲族面前，互因甲咱两个裁决。我甲你住这20年的中间，你的绵羊母、山羊母毋捌流涕，我嘛毋捌食你遐个羊港的肉。互野兽伤害的，我毋捌带来互你，拢是我家己承担。羊无论日时、暝时，互人偷掠去，你拢要求我赔偿。我日时互日晒，暝时互霜冻，常常无困，不时拢安尼。我这20年伫恁兜，为着要带恁两个查某囝，甲你做工14年，为着要得到你的羊群，做工6年。你10遍改变我的工钱，若毋是我的祖先阿伯拉罕的上帝，以撒所敬畏的上帝，甲我同在，你一定会互我空手离开。上帝看见我的苦情，甲我的劳碌，才伫昨暝甲你责备。雅各甲拉班立约，拉班因雅各讲：“这个查某囝是我的，这个囡仔是我的，这个羊群嘛是我的，你看到的拢是我的。我的查某囝甲因生的囡仔，我今仔日也袂当甲因安怎？但咱两个来立约，做你甲我中间的证据。”雅各取一块石，徛做条。雅各对遐个亲族讲：“恁着去捡石头来食。”因就将石头捡来贴规堆。因伫迄堆石头的边仔啉食。拉班就将迄堆石头叫做伊加尼塞合杜他。雅各甲伊叫做加瑞德。拉班讲：“今仔日这个石堆做你我中间立约的证据。”这个所在叫做加瑞德，嘛叫做米斯巴，因为拉班讲：“咱分开了后，愿上主伫你我的中间监察。你若虐待我的查某囝，佮另外带别人做某，虽然我毋知，你着会记得，上帝伫你我的中间作证。”拉班佮对雅各讲：“你看，我下伫你我中间的这堆石头甲这支石条，这是要作证提醒咱。我无要架这堆石头去害你，你嘛袂用得架这堆石头甲这支石条来害我。愿阿伯拉罕的上帝、拿福的上帝、因祖先的上帝，伫你我中间裁决。”雅各就记因老爸以撒所敬畏的上帝咒詛。雅各伫山里献祭，请伊遐的亲族做伙啉食。因食了，就伫山里休眠。拉班透早起来，斟伊的孙、伊的查某囝，甲因3时，甲因祝福，然后倒去家己的所在。